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如果你还在把华为看作是中国科技最后的尊严，看作是只要熬过封锁就能王者归来的民族希望，那么今天这期内容可能会让你不太舒服，因为就在不久前，华为2025年半年报流出，这份财报像一把手术刀，直接切开了这家国民企业的外壳，露出来的不是芯片突破，也不是新一轮增长曲线，而是一整套正在失控的现实：利润塌陷、负债膨胀、裁员启动。以及一个越来越像准国企的生存模式。我们先说结论，华为现在的困境并不是技术问题，而是制度问题，不是一家公司的失败，而是整个民营经济所面对的共同命运。账面上看，华为依然很大。2025年上半年营收4270亿元，数字看起来依然震撼，但真正的雷埋在利润表里。净利润同比暴跌32%，更危险的是成本结构，成本增速远远跑赢收入增速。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它已经进入了一个典型的危险区间，规模还在扩张，但效率正在塌陷。而真正让人脊背发凉的是负债，7121亿元的总负债，这不是一个普通科技公司的风险敞口，这是一个典型的软预算约束样本。当一家企业大到不能倒，当银行、财政、政策都默认会兜底，市场纪律就失效了。如果你觉得这些还只是财务问题，那接下来的事情才是信号灯。华为的云裁员已经开始，而且不是边缘部门，是核心业务线，是上千人的结构性调整。这说明什么？说明连最受政策保护、资源最集中的科技巨头都已经进入了断臂求生的模式。那么问题来了，当华为都活得那么吃力，中国那些没有补贴、没有背景、没有政策倾斜的民营企业还有退路吗？这正是为什么它是今天中国经济的一个缩影。对外，国际环境持续恶化；对内，民营活力被系统性挤压；中间则是用民族主义、爱国叙事去掩盖结构性衰退。当买华为等于爱国，当成为一种道德压力的时候，本质上就是在用情绪替代市场，用情怀替代效率，而代价最终一定是普通人的收入、就业和未来。更深层的问题在制度里，这也是为什么接下来我们必须要引入许志根教授关于软预算约束和国际民退的解释，因为只有理解这一点，你才能真正看懂为什么刺激救不了经济，为什么补贴救不了民企，为什么今天的中国正在反复踏进同一个陷阱。接下来，让我们顺着这个逻辑一层一层拆开，你会发现，华为今天的处境早就写在了这个体制的底层代码里。那为什么说到了美国1/3左右的时候，这个共产党国家就会到基本困难？这个呢，因为这是一个相对数据比较啊，因为这是一个它是这样，如果我们认真的看待经济学的话，很多人的经济学很差，所以他们不知道是要用这样的方式看，而是看绝对人均 GDP，那是错误的看法。就我为什么要看这个它和发达国家的相对水平呢？原因是因为这个经济学的道理背后是经济学的这个增长模型。按照经济学增长模型的这个道理呢，是说呢，你这个落后的国家靠模仿跟学习先进国家，你就相对容易追上去。你这个差距越大呢，你追上去就越容易，追的就越快。这个是经济学里基本道理。所以呢，你只有看相对水平才有机制。就是你看的绝对水平是这个没有这个清楚的道理的，因为什么绝对水平什么意思不清楚，因为你这个什么是价格指数你都搞不清。就是因为有通货膨胀嘛。等等，就各种各样的因素。那么这个为什么到了这种中等收入到了这个水平，共产党国家就普遍遇到最基本的困难呢？从机制上讲呢，最大的那个机制是软预算约束。就是这个软预算约束的问题到这个时候就变得就不可收拾了。那么这个不可收拾了以后，它就这个效率就低到了这个难以这个追上发达国家了。您说这个效率指的是什么效率？是企业的效率，还是政府的效率，还是社会一般整个经济的效率，经济运行的效率？整个经济的效率呢，里边呢当然就是包括了国有企业。包括了国有的金融系统。这个要展开讨论这个呢，就是需要解释这软预算约束是什么意思啊？软预算约束的意思呢，就是说这个国有企业呢，在这个赔了钱以后，资不抵债的它不破产。如果我们讨论的是私有企业，它在借钱的时候，它就要考虑到破产对它的威胁，所以呢，它就会非常非常小心。那么它这个非常小心，这个精打细算，这个本身就是激励机制。
就是私有企业在借钱的时候，要非常努力的要把他借来的钱最有效率的用上去，来保证他能还得起。当然会有冒险的，然后就会有失败的，然后就会有破产的，就是你这个市场经济里总是要有破产的。那么这个破产实际上是市场经济里的一个关键的一个机制，而这个东西呢是国有企业没有的机制。举一个具体例子，就是这个全球金融危机的时候，当时推出来就是中央推出来4万亿这个财政刺激，事实上那个地方政府弄出来8万亿。那么当时看上好像很了不起啊，这个是居然有这么大能力，但是这个反过来又说明了很重要的问题，就是为什么地方政府会做得这么猛？就实际上呢，在全球金融危机之前呢，在中国的经济改革的过程中，我本人实际上是参与了中国这个90年代的经济改革的，就是许多的中国经济改革的这个讨论、政策制定等等，我大量的工作我是参与过的，所以呢，自己的参与很多那些人我都是熟悉的，所以我知道。就是在中共的这些技术官僚里边，中共的负责财政金融的大量的这些相关的负责的人里边，他们都知道软预算约束问题，他们都知道软预算约束问题是癌症，他们都知道在中国的改革过程中必须要防这个东西。那么所以呢，在全球金融危机推出这个4万亿这个财政刺激之前，整个中国的财政和金融都是很小心的，就防这个东西，所以设了好多的障碍，让这个国企和地方政府借钱上面受到各种限制，因为他知道这些东西是软预算约束，所以呢，他就觉得他设这些东西，就实际上呢，中国经济是在这个金融危机之前就已经出现很大困难，然后金融危机正好给他来了一个机会。那么就推出来了这种巨大的财政扩张机会。这个呢是给了地方政府一个机会。在这之前，他们其实很多胆子大的敢用聪明的法儿去借钱，其他的不敢。这突然之间中央下了死命令，这个温家宝说的很清楚，说这个你要是不能完成，我摘你乌纱帽。那好，既然你这么这个推动，那实际上你听起来好像他在威胁他们，实际上他们是受到了极其巨大的鼓励，想着法儿的去借钱，那就好，这个软预算约束的问题一下爆发了，就是从此中国的这个国有资产的这个欠债呼啦一下就上去了，就是如果我们看统计数字，就是从这儿起，就是中国的这个财政金融的这个健康程度大幅度恶化，所以就是从这儿开始的。那么这软预算约束的问题就变得极其严重了。那这个东西来了，那实际上呢，中国经济在这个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非常糟糕的情况之前，这些问题就都已经越来越恶化了。然后他们这个实际上，中央政府许多的明白道理和明白实际情况的很多的他们的人都知道。他们面对非常严重的问题，早就知道。那我的问题是啊，就您刚才讲的这个软预算约束，比如说一个国有企业的人，他即便破产了，他也不能够他也不能破产，对不对？对。那么这种现象在中共的体系下是一直存在的。对。那为什么在您刚才讲的，到了他的收入到了美国的1/3左右的时候呢？它就变成了一个限制它经济发展的决定性因素，而不是它过去的某一个时间点。这个实际上我的猜测是这样，就是中国这个从贫穷进入到中等收入呢，它的背后的最大的这个推动力是私有企业和全球化。但是呢，这个私有企业的这个快速发展的过程呢，其实中国共产党一直是很担心的，所以呢。早在这个刚进入21世纪的时候，早在中国刚加入 WTO 的时候，就已经国进民退的现象就已经很清楚了。
国进民退这个说法就是那时候出来的，就是2000几年早就出来了。那么为什么会有国进民退？其实呢，那个时代的国进民退呢是跟抓大放小连在一起的，因为党中央提出来的，中共中央提出来的抓大放小，说的就是不是放小，放小就是私有化了。其实那不是他们关心的事儿，他当然他希望快把包袱卸了去，但是他远为更关心的是抓大，是这个把国有企业做大做强，这个就是那时候提出来的，然后建立了国资委，然后就是猛的这个推这个国有企业。那么国进民退里边的最重要的手段是什么？第一就是它垄断了银行，和它在非常大的程度上呢左右了这个中国的股市，所以它在金融上能够把优先权给这个国有企业。另一面呢，就是利用这个政府的直接的控制，比如说在许多部门设了门槛，就不允许这个私营企业进入。那么用这个方式呢，逼着这个私营企业只能进入下游，然后呢，他认为他赚钱的地方他都守住了。那么在这个背景下呢，还有一点就是我想要强调的，就是实际上在就是1990年代末尾的时候呢，中国的国营企业改革是非常失败，就是它的亏损这个非常快的在扩张，利润在非常快的在缩小。如果那个趋势再继续延续，那么非常快呢，中国的整个国有部门就变成了从账上看变成资不抵债。资不抵债意思就是破产。那么如果你这是私有经济，那就是破产了。这不是私有经济，当然就谈不上。所以软预算约束的问题在那时候非常严重。那么那个时候因为苏联刚垮台没多久，那么所有为中国算账的这些西方的经济学家眼睛看着苏联呢，就说是看样子中国是也快不行了，差不多了，也快不行了。但是呢，他们犯了一个错误，他们没看见私有化，因为中共没提私有化，它叫改制。那他们就以为中国的改制是跟苏联一样的这个企业改革呢，说那不好使的呀，都知道不好使。还有呢，就是大量的私有企业产生出来，因为你这边既然私有化，私有企业原本从这个戴个红帽子就变成了红帽子也不需要了，就是直截了当就是民企了嘛。所以这个东西的大发展，首先它就是这个部门它是硬预算约束的，没那个问题。那么在它个硬预算约束的这种企业大规模发展的时候，经济增长速度快，经济增长速度快本身又给政府带来大量收入，所以一方面呢，这个经济里硬预算约束的部门在扩大，然后呢，国有部门呢通过私有化缩小了，所以呢，你硬预算部门的扩大，这个软预算约束的缩小，经济增长速度上来了，政府拿了收入了，返回来解决原来的坏账问题，所以过去积累的极其严重的软预算约束带来的坏账问题被抵消了。那么这就是当时发生的，所以当时的中国经济崩溃论是搞错了，因为这些人不知道发生这都是外国人，他不知道发生这个事儿。但是呢，这个刚才我说了，中共中央的真正关心的是国有企业，不是私有化。私有化也并不能够真的明目张胆的干，不能真的名正言顺的干。那么所以呢，这个做大做强国有企业，这个国进民退，逐渐这个软预算约束问题就又回来了，这个又回来了，然后就真正大规模的回来，就是这个全球金融危机时候推出的这个财政刺激。那么当软预算约束的问题变成现在就变极其严重了，你就去看这个债和这个 GDP 的比例就极其严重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就逼着它的这个效率下去。那么实际上就是原本如果中国任凭私有企业大发展，这个任凭这个私企扩大，这个国企缩小，那么从经济上讲，中国是可以持续发展下去的。尤其是就是给定就是中国的经济和这个发达经济之间的差距非常的大，不要说跟美国比，那差距特别的大。
就是跟这个台湾比，跟日本比，这个跟韩国比，这差距非常的大，所以追这个差距是容易的。你只要让私有企业发展，这个就是中国是可以发展的。但是呢，原因就是真正的限制是限制在这儿。那你的意思就是说，实际上那个所谓的社会主义国家跟美国之间1/3的那个差距的时候那个天花板，中国实际上并不是说绝对的有，只是由于它的路径选择导致了说它到这个阶段的时候现在出了问题，是吧？对，它是这样。如果你允许私有企业大发展，那你逐渐你这个制度性质就变了，而这个制度性质的变化是共产党不能允许的，这是真正的关键。就是当我们讲软预算约束的时候，其实那都不是真正的基本点，基本点是因为这个制度它要坚持，那他要坚持这个制度，你就使得你没有办法。我的理解啊，今天的共产党其实对民营经济没有那么排斥，因为他更看重的是财政收入，他而不是说这个所有制的控制，因为他对这个民营经济啊，他其实有一套控制办法的，比如说让这些老板入党啊，或者把党支部放到这里头去啊，实际上民营经济的这种所有权的成长啊，对共产主义的政权本身没有太大威胁，至少在中国啊，这过去的这几十年里面啊，他现在看重的实际上是这些民营企业给他带来，你比如说腾讯就是一家民营企业嘛，你说腾讯的话，它一方面控制你的内容，就你腾讯里头传播的内容我要控制你不能搞新闻报道啊什么之类的，甚至说你的网络的那些内容我的控制。另外一方面，你创造财富还能给我带来财政收入。那共产党同时要把马化腾搞成这个政协委员、人大代表，这些，那其实对共产党来说不挺好的一件事情吗？所以我个人理解啊，但我的理解不一定对啊，就共产党今天对民营经济本身它其实没有那么排斥，它更看重的是就是财政收入。因为你看这2年的经济啊不行了以后，它马上对财政收入构成了巨大的压力嘛。而它的财政刚性支出啊，因为在这些年经济增长过程中间，它已经形成了一种路径依赖。你每年的财政支出，你养老啊、这个军费啊、教育啊、医疗啊这些方面，你一旦财政收入下降的话，马上就会导致大量的财政赤字，这个对他的压力啊，我在我的理解啊，其实是大于所谓的所有制焦虑的，知道吧？是这样，之所以共产党如此的关心这个国有资产是这个共产党的执政基础，我现在都是引用他们的话，这不是我说的。这个话就是这个国有资产是共产党执政的基础，这个说法呢是早在这个2000几年国资委刚建立的时候，这个国资委这样讲的。然后在当时呢，就是在讨论中国的经济改革。那当时在讨论经济改革的时候呢，中国政府还关心世界银行的意见。那么我有一些参与中国的改革呢，是通过世界银行参与的。那么这个在那个时候呢，还可以讨论如何这个改革中国的国有企业。那么实际上呢，这个无论是实证上还是理论上、经验上、政策上，一切都是非常清楚。这个国有企业的改革的唯一的路是尽量私有化，就是让国有的部门缩到最小。但是那个时候呢，这个国资委就讲得很清楚，说国有资产是执政党的这个基础，所以不能动，所以这个题目不去讨论。那个时候还可以辩论呢，但是他就把你挡住了。那么现在我们知道，这是这个我们1号的说法，现在已经是他的语录了。所以我在讲这个时候，不是我说的，是他们说的，而且也不是现在的1号一个人说的，是早就说的，是他们一直在坚持的。那好，再回来下一个问题，为什么共产党如此的关心这个问题？我先把这个问题再推回到更早。邓小平早在1982年就非常清楚地给了个这个解释，就是中国的改革开放是什么？邓小平说，中国的改革开放就是列宁的新经济政策。那下边就要解释什么是列宁的新经济政策。列宁的新经济政策就是1920年代初的时候，布尔什维克
刚新建立的这个苏维埃政权岌岌可危，要垮台。所以在这个背景下，为了挽救刚刚建立的苏维埃政权，他要违反这个共产党的意识形态，允许私有企业发展。在这个这就叫新经济政策。在这个背景下，列宁的指示非常清楚，必须保证共产党对经济制高点的全面控制，就是通过对经济制高点的全面控制来保证我们的基础。然后呢，伴随着资本主义的发展，它一定会挑战我们，当我们强了，反过来再收拾它。这个邓小平讲得非常清楚，所以这是原本，这就是最基本的他们的这个战略。那好，我们再讲具体内容，因为刚才讲的都抽象，这抽象人说我可以不相信你这东西。那再具体一点讲，为什么他们认为这个私有经济对他们是威胁？这道理很简单，是因为呢，伴随着私有经济的发展，于是人们有了私有产权的观念，于是人们有了自己的权利的观念。那么很多人有了自己的权利的观念之后，人们有维护自己权利的那个意识。当人们有了维护自己权利的意识的时候，人们会组织起来。那么这个权利可以是跟政治什么关系都没有，但是呢，人们为了自己和政治无关的纯粹的个人的自己的权利，他只有合在一起才有力量。比如说最简单的，有商会。那么实际上各地的企业家都有自己的商会，那么其中最突出的就是浙江的商会。如果我们把浙江的商会放在一起，看看他们浙江商会这个企业家，他们手里控制的资产有多少，你就会发现这个资产大到了强可敌国。但是它实际上对共产党也没构成什么威胁啊。这个你这样说，共产党不一定这样看。那么共产党呢，是早在2005年就发布过中国安全的这个报告。那么这个报告里边就讲了这个防止和平演变和这个颜色革命的问题。而且实际上邓小平当时在讲这个是列宁的新经济政策的时候，核心的一部分内容就是一直要防止和平演变。这个我刚才在讲，在2000几年的时候的这里边就已经讨论了，就分析了什么是这个和平演变和颜色革命的基础，是私有产权，是这个普世价值，个人权利，这个独立司法，宪政，等等。而所有这些内容，比如说独立司法，独立司法是私有产权能正常运作的基本条件。这个当这个没有独立司法的时候，实际上这个私有产权并不真的能这个正常的运作。但是它有一个中间状态，就是我理解啊，就是中国当然现在你肯定不能说它有独立的司法，对吧？肯定是没有的，对不对？但是共产党说得很清楚，对，党领导一切，对，哪里有而且共产党早就说，10几年前就已经说了，不允许讨论这个司法独立。是的，所以司法独立本身是禁言。对，所以我理解就是今天的中国肯定不是司法独立啊。那么，但是它的那个私有产权的发展呢，它有一个那个中间状态，就是虽然没有独立的司法，但是它允许一定的私有产权的发展。这个本身，这种状态本身，这个状态本身就是解释了为什么今天中国的私有企业出问题，为什么这个企业家们要逃走，为什么企业家们非常害怕、非常恐惧，所有的一切是因为没有独立的司法，是因为司法是党的工具。那么大量的这个企业家在这个司法体系、警察体系使用各种各样的借口。这个盘剥他们，可以是完全跟政治无关，纯是为了弄钱，就可以用各种各样的办法把人给扣下来，然后强制人这个出钱，所有的一切都是因为没有司法独立。就是今天中国经济出现的这种非常悲惨的状况，是直接是因为没有司法独立带来的。那这个到底是归因于没有司法独立，还是归因于习本人自己的执政方式？因为在习之前，一个人是没有这个能力。比如说，我们说在习之前，实际上中国的企业家看起来跟共产党的政府之间啊，好像合作的还不错。
那习上台的这10几年，大家可以看到都是在走回头路啊，什么什么之类的。那反过来，我们在过去评价这个最近企业家，比如说都想往外跑啊，这种状况啊，到底我们是应该归因为中国没有独立的司法，还是说习本身的这个制度，他的政策的倒行逆施？非常简单，嗯，非常简单的一个证据是在他之前，吴邦国在2012年作为这个人大常委会委员长，正式颁布的禁止讨论司法独立，够了。然后，任何一个人作为一个国家主席，作为一个党的这个主席，如果原本有司法独立，这个人有什么能力能改变司法独立的状态？这人有这能力吗？就你除非你这个全部换军人，你把这个全部撤下去，就是他原本就没有司法独立，所以呢，当他本来党讲得很清楚，党领导一切，这个整个司法体系是党的体系，那么你由于它本来就是党的体系，所以当你的党的最高领导人有他要做的事情，要这个司法替他执行的时候，那么他作为工具，他就替他执行了。他之所以可以这么快，就是今天这样，明天那样，原因很简单，因为这是他的部队，司法是他的部队，这像个钳子哈，这个钳子今天这样拿，明天那样拿着，就是说立足于今天现在当下这个时点啊，就是您现在讲的制度基因，就是整个中国的，无论是经济发展还是制度，他们相容性已经差不多到了一个天花板了。那你能不能预测一下未来10年，或者说15年，那么中国现在这个体制啊，它会朝一个什么样的方式发展？然后这个发展的话，那么我们该如何去看待它吧？这个实际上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就通常我们学术上说好的问题，意思就是我答不出来，这个答不出来。那个我只能猜一些可能性。猜一些可能性呢，就是事实上呢，现在的中国经济是正处在金融财政危机的过程中。那么从9月底开始推出来的那一系列的所谓的万亿刺激，对，所谓的刺激呢，其实是挽救财政金融危机。那么下边的问题就是呢，假定它挽救成功，但是呢，这个经济恢复增长没有可能性。就是当我讲这个话的时候，我指的是大趋势啊，不是指的这个短期波动。就是短期波动，你可以有几个月甚至1年有过波动，这个但是整个的趋势是这个经济停滞那个甚至衰退，就是这个基本趋势。那么在这个背景下呢，就是和它同时出现的呢，就是这个失业会是持续的。甚至是上升的。那么当这个失业是持续上升的情况下呢，就说这个整个的就是社会稳定问题，会伴随着经济的逐渐的恶化。我现在说的都是相对好的情况，相对好的情况就是说它已经这个危机被控制住了，就是这个假定它现在这个刺激真的起到效果了，执行了，然后真的到位了，那么它就是制止了这个危机的进一步的这个爆发。那么整个的趋势呢，就是相对缓慢的。相对缓慢的呢，那就是它也仍然会这个逐渐产生越来越多的这个社会稳定问题。我觉得就是这个是可能性比较更大的那一种。你的意思就是说，这个所谓的这次10万亿的刺激计划，它也不可能，就是解决，比如说类似于你说的这个，比如说大规模的失业啊，经济现在停滞啊这个问题。这个我之所以这么说，我之所以说它主要是来挽救这个财政金融危机呢，原因是因为我们从它的债上呢，你会知道它有多少利息要付，就是它现在出的这个数字啊。里边的非常大的部分实际上是付利息的。付利息，换句话说，为什么付利息重要？因为这个技术上讲，当你利息付不上的时候，你要破产了。这个其实呢就是软预算约束的概念，就是说你使用了软预算约束的方式，让它避免破产，但是仅此而已。
那就是整个中国经济再也基本上很难再回到过去的那种发展上去了。就像你刚才在讲的，你说这个很多政府的人，就是包括你自己的认识，就说这个私有企业也并不伤害我的政权呀，就是让他们发展，我还有财政收入啊，等等等等，是有相当多的人持这个看法的。那么包括很多地方政府，那甚至在中央层次的一些技术官僚也持这样的看法，那他就会说，那我们是不是再重新想办法把这个企业家弄回来啊？想办法这个鼓励企业家来投资呢？但是呢，事实上呢，是因为过去的对企业家的这种打击非常严重，而且这个打击实际上是直到现在还在继续中，很多的企业家是遭受过很惨的打击，让他们很害怕。你在这种情况下，你怎么可能够让很多的企业家信服？会有一些人又投资了，会有一些人又觉得是有机会来了，但是呢，非常多的企业家会感到仍然是很恐惧。那么你在这个情况下，这个国有部门是很难。